在神医红叶的及时救治下，杰克可算是保住了一条小命。但德川不明白为什么杰克在昏迷的情况下还能向皮克发起攻击。红叶解释道，即便是被砍下脑袋人也不会立即死亡，身体还是可以做出一些动作。在古代的战争时期，被敌国抓住的士兵会被立刻处死，但一个被俘虏的士兵和敌国打赌，如果自己被斩首后还可以抱着脑袋走，那敌国就要放他路过的那些俘虏走。起初敌国的士兵被他的话给逗乐了，可令他们没想到的是，那个打赌的士兵真的做到了。而杰克能做出这种事情并不稀奇，将变强视为一切目的的他，无时无刻不在思考，如果自己被击倒后该如何战斗。他将所有的作战计划全都刻进了细胞里，这是一种出于强者的本能。就在众人谈话之时，护士焦急地告诉红叶贩马杰克突然不见了。从医院逃出的杰克再次找到了皮克。杰克对于自己在战斗中途离开表示抱歉。